下雨了，不过一定要拍这个影片。本来计划是我季芳和7个女儿可以拍一个影片，不过每一次提到这个主题的时候，季芳和孩子会开始感动，会有点难过，所以我就跟他们说没关系，我自己来拍，然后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个影片我会分享我们搬来美国这4个月的一些感受和美国、台湾的差别，最后一些我最近学到的功课。希望这个影片会鼓励大家，然后让你们知道我们最近在美国的状况如何。如果这是你第一次看我们的频道，平安，我是 Steven， 我是在美国出生长大的，从西北部来的，然后19岁就搬去台湾，认识我的太太季芳，她是台中人。我们现在有7个女儿，这20多年多半的时间我都住在台湾。我们去年11月24号就搬回来美国，那现在是2025年3月底，所以快要满4个月。这个可能算是一个过渡期，因为我们还没有完全稳定下来。我们借住朋友的家，我们慢慢的熟悉这个环境。那我在台湾有一个美国朋友，然后他说 Steven，我在美国西北部也有房子，你们可以先借住。他对我们很好，给我们很便宜的房租。那很奇妙的就是这个家就是在我长大的家的正对面，可能不太方便看，不过我长大的家就在河的对面那边。那现在我们住在这个房子，所以这个是我们朋友的家。很感谢神供应这个家，风景很美。那首先要跟大家说，我们真的很想念台湾。美国和台湾的环境很不一样，都有利有弊。我们很喜欢台湾的很多方面，很喜欢美国的很多方面。我先分享一下我们想念台湾的哪一些东西。第一个是我们想念台湾的家人、朋友、邻居、教会的朋友。我们的生命真的很短，我们住在世界上可能70-80年。不过如果我们已经老了，回头看，我们会发现其实我们所赚的钱，我们买过的东西，没有比我们的关系还要重要。偶尔有机会会打电话回台湾跟阿公阿嬷讲话，然后前几天我打电话给以前我苗栗乡下的邻居，跟他聊一聊，就发现我的鼻子开始有点敏感，然后眼睛开始红起来。很奇怪，我在跟他讨论我们苗栗乡下的房子的一些事情，然后就听到他的声音就会有点感动。季芳也是打电话回台湾跟家人朋友聊天的时候，就会想念他们。所以特别是我们大家在吃饭聊天的时候，如果有人提到台湾的人，我们就会突然感动，还是突然难过一下。第二个我们想念的就是台湾的食物，我们真的很想念阿嬷的狮子头，她炒的菜，传统市场买的食物，有海鲜。台湾真的是水果蔬菜的天堂，什么都有，应有尽有。所以我们在美国还在适应。很想念台湾的空心菜、高丽菜、玉米、竹笋、海鲜、蛤蜊、蚵仔、香肠、狮子头等等。所以如果你问孩子跟太太，他们会分享很多，不过他们会一边讲一边流眼泪。今天我代表为他们分享，想念台湾的人还有食物。第三个可能是台湾的方便，在台湾你要看医生很方便，也很便宜，你就带你的健保卡去挂号，你就可以很快的就看到医生。在美国要预约，要开很远，在台湾到处都是很多诊所、很多医院，所以真的很方便。然后你在便利商店可以寄信，可以付水电费，可以取货，可以做很多的事情。然后在台湾，如果你要办事，比如说健保还是办新的护照，你就可以跟一个真的人通电话，跟他们讨论，然后有答案，所以很好解决你的问题。那在美国没有那么方便，所以台湾人应该要为了他们的方便而感恩，因为不是理所当然的，不是每一个国家都很方便。So 人、食物跟方便。本来跟季芳讨论这个影片的主题的时候，他跟我讲6个字，就是食衣住行娱乐。我们可以来讨论这
6个元素，这样子分类跟你们分享，然后最后会跟你们分享一些我这个月学到的一些功课。第一个就是食，在美国我们很多的超市，一般的人会去好事多、Fred Meyer、Safeway、Albertsons、Grocery Outlet、Winco， 可能在南部东岸的超市的名字不一样，不过跟台湾的传统市场是很不一样的。我们的确也会去这些一般的人去的超市，不过我们更喜欢去华人的超市。美国西北部这边波特兰很多的越南人，所以我们会去越南超市、华人超市，有一个日本的超市、韩国的超市也有。不过我们住的比较乡下，可能要开45分钟才可以到得了那些华人超市。我们在那些华人超市会看到一些我们熟悉的蔬菜，可能下次可以问季芳和孩子。我知道他们有台湾高丽菜、莲藕、龙眼、火龙果，看到芒果。不过有一些是南美洲种的，还是东南亚，所以不一定有台湾的那个味道。如果我们买得到，我们就很感恩，然后不要看到价位，因为会跟台湾差很多。知足。现在季芳有安排每一个孩子哪一天要煮哪一个餐。现在好像是丽莎在做大家的早餐、午餐、晚餐都是轮流 Joanna、Bethany 跟 Adeline 轮流做。如果像今天有一些孩子在忙着有钢琴课，还是线上的一些课程，季芳会来煮晚餐。像今天 Adeline 做的午餐很好吃，她煮了什么呢？我插个话题一下，好消息是我们最近有一些新的产品，有一些漂亮的、很适合在春天穿的一些蛋糕裙。然后真的在研发一个完全新的设计，这几个月会放上去网站上面。所以你可以到 metzalife.com。除了裙子之外，我们有全新的307，还有花莲的茶，还有新的包装，真的很漂亮。这些茶是很健康的、好喝的，所以可以去网站上面购买。然后 Joanna 有一些手工的耳环，她也很认真在家里组装一些耳环，希望你们喜欢。除了这个之外，还有一些围巾可以绑头的，还有脖子的一些围巾，真的很漂亮。棉是日本的棉，品质非常好。请到 metzalife.com 去购买，谢谢你的支持。Adeline 今天煮了一个很肥的猪肉，有 marinade， 有点像超厚的培根跟白米，还有蔬菜，加点辣椒酱在上面，真的是有台湾的味道。然后晚上他要煮羊肉，感谢孩子的付出，然后我们还是有办法吃到我们喜欢的亚洲食物。所以现在你问我们去哪里买菜，我会说超过一半是去华人超市，因为我们都喜欢吃亚洲食物。未来希望可以买一头牛，农夫会把它送去给 butcher 会把它分成很多块包起来，我们就可以放在冷冻库，然后会有一整年的牛肉。所以那个应该是春天、夏天的时候的事情。好，这边的森林给你看一下，美国西北部的树很高。这些树 Douglas fir， 如果小的时候，如果你把它修剪的话，会长得像圣诞树。这个就是圣诞树的品种。OK， 我们继续走一走。好，11。那如果你有看到上一次的影片，我们有给你看我们逛二手店所买到的东西。那我们离开台湾的时候，打算不要什么都带回美国，那边的衣服比较适合天气热、比较潮湿。所以我们就把很多我们台湾的衣服送给朋友还是需要的人，然后我们的计划是回来美国再买。所以我们回来的时候，季芳的大姐在加州，还是我的六个兄弟，他们家有很多的很好的衣服，孩子已经长大了，还是不用，还是太多，他们就送给我们，所以我们就拿到很多的免费的衣服，很感谢神，因为那些衣服是品质不错的，很舒服，我们孩子也可以学习知足。他们
从小习惯穿别人穿过的衣服，我觉得是很好的一个学习，因为他们不用觉得他只穿全新的东西，可以用就好了。所以感谢神，我们家人给我们很多衣服。然后最近有一些超级阿姨 super 阿姨观众朋友住在美国的观众知道我们搬家了，跟我们联络说：“嘿 ，Steven， 季芳，我的孩子都长大了，还是我自己有很多很好的衣服，现在没有在穿，你们孩子有没有兴趣？”那他们就寄到我爸妈家。那最近孩子在跑过，他们给的衣服很开心，那他们就可以挑出一些他们很喜欢的衣服，可以自己穿，然后不用钱。OK， 这边的风很大，所以我先躲在树的后面。感谢那些阿姨寄来的衣服，我们真的很感谢。好，现在讲到住，我们刚结婚的时候，我和季芳住在市区台中，然后过了几年之后，我们搬回来美国2年，也是搬到乡下，然后我们2年后又搬回去台湾，搬到苗栗的乡下，我们就找一个农舍住，因为我们想说，如果神给我们很多的孩子，我们是自学的家庭，孩子会有很多的空间在大自然里面学习，可以爬树，可以做 mud pie， 可以看野生动物等等，所以我们就住在苗栗的乡下，住得很开心，然后邻居对我们很好，对孩子非常好。我们还在台湾的时候，有一次我在台中的教会有碰到另外一个阿多嘎，另外一个外国人叫 Ed， 他是在台湾当机长，他跟我聊一聊，就发现，我们住在美国很附近。我跟他说，我是美国西北部人。他说，我家也是在西北部。过了时间，他知道我们要搬回来美国。结果季芳拿到签证之后，1-2礼拜以内 ，Ed 的妹妹搬走了。那 Ed 跟我说，Steven 有一个空房在那里，你们要不要借住过冬天？你们再回去美国稳定下来，你再看看未来要搬去哪里。我说，感谢你。这边是哥伦比亚峡谷，所以这边冬天会有风，很冷，然后偶尔会下雪，不过我习惯。那季芳还在习惯。我们还在台湾的时候，他会一直想，不知道有没有办法活，所以我就答应他说，美国这边的树很多，如果我们砍木头烧，让房子暖暖的，我答应他说，我们可以让房子保持大概70度 Fahrenheit， 不知道是 Celsius 多少。最近我们烧的木头大概70到75，甚至有时候80度在房子，所以它很暖和。有几个小孩，特别是 Olivia 老五，觉得好热好热。不过季芳和丽莎觉得刚刚好，很舒服。So 的确这边比较冷，我们可以看很远的风景。有水，有山，今天看不到，不过那边有高的山，下雪了都白白的。也有很多的野生动物，兔子、浣熊、松鼠，也有 coyote 像一个小的野狼，还有的时候会有黑熊。不过这边如果有人住和动物的话，不用担心那些动物会怕，所以他们会离房子比较远。所以这个是我们现在住的环境。好，我们继续散步，我给你们看一下森林里面的风景。那未来呢？我跟你说，我们的朋友让我们住这边，其实没有期限，我们可以住到几年后也可以。不过我跟朋友说 ，Lord willing， 我们会搬到隔壁州。隔壁州对于自学的家庭来说是比较自由，我们打算继续让孩子学习很多的中文，不想要被体制内的一些法律限制。我们想要，就算住在美国，孩子可以继续学中文。外面的环境跟台湾不一样，当然在台湾，他们跟邻居、跟家人、朋友都是讲中文为主。那在美国是不一样的，他们会跟外面的人讲英文。然后我们住的西北部很白，没有很多的华人。如果去加州，可能很多的机会可以跟华人讲中文。所以为了平衡，我们打算在家里讲多点中文。然后偶尔看一些中文的电视节目，还是听有声书、看中文的书，让孩子的词汇可以增加，然后妈妈可以纠正，可以盯他们的发音、他们的文法等等。这个是我们的计划，继续在美国
在家自学。如果我们搬家，我们也会继续的拍影片，让你们知道我们未来的环境怎么样，然后给你看一个大家庭在美国怎么生活，怎么让孩子继续在美国的乡下讲中文、学中文，继续保持他们的文化跟语言等等。敬请期待，希望透过自学可以继续的装备孩子，让他们可以认识神，装备他们，牧养他们，让他们可以在他们的生命中荣耀神，也可以爱他们周围的人，也可以对社会很有贡献。所以那个是我们主要的自学的原因。除了在家里学东西之外，他们还是透过网络跟台湾的老师学钢琴。谢谢依英阿姨，你真的是孩子生命的一个很大的祝福。所以台中的依英阿姨有教6个小孩钢琴。那礼拜4大的小孩会跟印第安纳州的一个牧师，还有台湾的一些朋友一起上线，有一个逻辑的课程，他们在学习逻辑。我小时候没什么逻辑，我学的东西都很不实用，所以很高兴我们的孩子在这个时代有网络，也可以在家自学。我们所知道的东西可以教他们，然后可以每天教他们神的话语，教他们圣经。然后网络上很多的资源，也有很好的交通。如果我们要全家去国外，去一些户外教学，真的很方便。现在的社会改变很多，未来的世界会一直改变，所以我们觉得要赶快把握每个机会，装备我们的孩子。那是教育的部分，所以11住行对不起，所以顺序有点不一样。刚刚是11住，我讲到育，回到这个行，不好意思，我的中文没有那么好。感谢神，我们大概10年前，我们在美国会办游学团。那个时候我们还在台湾，然后我在教英文。那个时候会带台湾的6年级的学生，一直到大学的学生来美国。我有安排寄宿家庭每天的活动，那我就需要一台大车。我本来要租一台车子包保险，保险公司不愿意，我只好自己买一台车，所以我就上网络找到一个教会的弟兄，也在卖他的2手 van， 他们的15人坐的 van。它是20年的车，不过它才12万英里，所以算是蛮新的，引擎还不错，位置很多，安全带很多。那我们从2018年上一次全家回来到现在，我爸爸会每礼拜发车帮我照顾车，然后那台车的情况很不错，所以非常安全，然后很舒服。我们如果要载别人出去玩也很方便，还是 road trip 去加州，我们孩子的行李什么都装得下。所以我的朋友 Ed 他有种一些树，看一下漂亮的树。祝福你长得很健康很大，这个也是，以后那些树会长得很高。那台车是主要的家庭的车，我想说季芳如果在美国只有那台车不太方便，如果他要去买菜去办事不太方便，所以我们就祷告，然后我们有一些存款，然后我们分享我们搬家的事情在网络上面的时候，有一些厉害的超级阿姨，新加坡的阿姨们有奉献给我们的家庭，那我就跟他们说非常感谢，那刚好需要买一台2手车给季芳开，所以我们用他们的奉献加上我们的存款，然后就买了一台 Honda Pilot， 大概10年的车，不过它也是大概10几万的英里的车，所以引擎里面的状况都非常好。那我们的想法是，如果季芳要进城开一个15人坐的 van， 有点大，然后很耗油，所以我们就买一个 Honda， 它是8人坐的车，他要进城就不用开15人坐的大 van。他最近可以带着7个女儿去逛街，还是去朋友家，他不用自己开那么大的车。我们真的很感谢神，愿上帝大大的祝福那些新加坡的阿姨。
所以好像讲到食衣住行，已经讲到育，最后是乐。没错，顺序是乐。因为我们搬回来美国，现在是冬天，天气比较冷。因为我烧木头，所以房子很暖和，我们就不用开冷气。不过我要烧木头，所以就房子暖暖的，很舒服。然后孩子很喜欢在家里画画、缝东西、玩桌游。Adeline 很喜欢写她的部落格。如果你还没有看的话，请到 crossculturegirl.com， 这是 Adeline 自己写的部落格，你可以订阅支持她，我们真的很以她为荣。她几乎每个礼拜会写一张文章在 crossculturegirl.com， 你可以去订阅。她也喜欢画画、设计东西，然后也喜欢跟她的妹妹们一起玩。Bethany 和 Joanna 很喜欢几乎每天过去邻居的家，Miss Nancy 家，就是 Ed 的妈妈家，那边照顾绵羊，还有他们的大狗，还有鸡，然后跟 Miss Nancy 学很多农夫的智慧。Elizabeth、Olivia、Sarah 和 Sophia 很喜欢在家里穿大长今的衣服，还是玩角色扮演，还是画画，还是缝东西。现在 Elizabeth 已经大了，所以她开始跟姐姐们一起做一些比较大小孩做的事情。不过小孩子很可爱，他们会在户外，天气一变好的时候会跑去外面做 mud pie 还是爬树。我最近把邻居的跳床翻过来，让孩子可以在外面运动一下，所以他们很喜欢。季芳很喜欢帮孩子自学，每天在教他们中文，还有会教他们背诵一些 catechism， 会读书给他们听。然后季芳和大的小孩偶尔也会看一些韩剧当中文课跟韩国文化历史课，不是每天，不过偶尔，然后他们很喜欢。那我最近我的娱乐就是花时间在找未来要住的环境，治安好不好，还是方不方便，如果我们要去教会，还是季芳和孩子要进城，所以我在花时间在看最近有没有房子可以租。然后前一阵子我的电脑坏了，送去修，但是因为键盘是主音符号的，他们要从台湾调零件过来，所以我等了4个礼拜，终于拿到了。现在可以再拍新的影片跟剪接，感谢神。偶尔我的设备会有一点问题，所以会需要学习在美国知道送去哪里修，还是就放弃要买新的设备。在台湾很方便，一下子就可以开到一个地方给他们维修，然后很便宜。我不是在抱怨，不过就是要重新学习，因为我生命的一半都在台湾，从19岁到43岁中间，大部分的时间都在台湾。我已经学会了在里面怎么生活，怎么办事，怎么面对问题。那现在我们全家回美国，我要重新学习，会让我们很谦卑，然后要有点像小孩，要学习怎么做很多的事情，比如说开银行的账号，要怎么看医生，要怎么修车，要在哪里买菜，很多的问题。然后常常我不知道怎么回答，我就会说 I don't know, but we're gonna figure it out。虽然我没有答案，不过我们会努力的往前走。OK， 最后我跟你们分享一下我们在美国很感恩的事情。第一就是我们有机会去河的对面看我的家人，还有我的6个兄弟跟他们的家人在一起，我们很享受在一起的这个时光，让孩子可以更认识我爸爸妈妈，他们的 grandma、grandpa， 还有 cousins， 阿姨和叔叔很多。第二，这边的天气很冷，现在下大雨了，然后我的手快要解冻了，真的很冷。不过因为比较冷，所以换句话说不用开冷气。我们在台湾一直开着冷气，然后关在房子。在美国你就穿多一点衣服，去外面动一动，还可以活，
还可以活，所以这边比较冷。我们另外一个很感恩的事情就是我们在美国孩子可以学习过着一般的人的生活。我们在台湾常常出门的时候会被认的，一方面我是外国人，他们是混血儿，所以大家会看得到我们长得不一样，然后又是一个很大的家庭。那如果他们看到我们的视频还是看到我们的影片，他们就会说哦，你就是那个什么家庭。我们很感恩，每次有人过来跟我们打招呼，真的会让我们很谦卑、很谦虚的，就是我们不是什么特别的人，所以他们跑过来跟我们打招呼，还是要跟我们一起照相，我们会觉得说哦，有点不好意思。We're nothing special， 不是什么特别的家庭。So 在台湾常常每一次出门都会被认的，然后有人来跟我们打招呼。然后我们回来美国就发现，每次去外面超市，没有人认得我们。So 一方面是比较单纯的生活，比较 simple， 孩子可以学习当一般的人，不用觉得他们是明星还是网红，这个也是好的。我觉得可以平衡一下。如果从小都觉得大家都应该要过来看着我打招呼，还是觉得哦你很棒，你很漂亮，一直夸奖你的外表，其实这个应该对他们的自我形象还是价值观会有影响。所以我们很高兴现在他们可以过着比较单纯的生活，至少在这个季节，我们的家庭还在拍影片的时候，还在 the public eye 的时候，我们要把握每一个机会，有别人愿意过来跟我们打招呼，我们也要跟大家分享我们最好的消息，我们跟他们分享爱跟喜乐跟平安。那我们的家庭的喜乐跟平安来自我们跟神的关系。那最后几个感恩的事情，可能是美国有亚马逊还是其他的网络上面的那个平台，可以订东西送到家，真的很方便。然后我太太很喜欢这边开车，马路比较宽，停车位很多很大，所以她带孩子去逛街进城的时候比较方便停车。对一个大家庭来说，这个环境虽然不方便，不过也是 very family friendly， 就是对家庭来说很多的好处，很宽广，很多的空间，不过的确不方便。最后我跟你们分享一下我这4个月带全家回美国的一些感受跟学习到的功课。因为我们常常在吃饭的时候讨论我们未来的方向，还是讨论之前我们在台湾的状况，有的时候家人会很难过，我们会想念之前的生活。那我要鼓励每一位丈夫，每位父亲，你一旦改变家庭的方向，还是你做一个很大的决定，会影响到家庭。我们离开我们的安全感，我们不知道未来会怎么样的时候，常常会很难过，需要时间适应。在这种情况，特别是我们家庭这4个月，要常常花时间跟太太、跟孩子沟通，要关心他们，看看有没有地方我可以帮助他们更适应现在的状况。那除了沟通之外，我觉得我们丈夫和父亲们可以跟我们的家人分享我们感恩的事情，我们可以当一个正面的榜样。你知道家庭在面对一些很难过的事情，还是一些不同的挑战的时候，我们可以跟他们分享一些具体的例子，比如说可以说很感谢神，我们最近大家都很健康，还是感谢神给我们这个房子住。很多的家庭在面对健康的问题、经济的问题、不同的问题，其实我们的问题算很小。然后感谢神给我很爱我的太太，很感谢神给我们安全的家可以住。我们所面对的问题跟挑战都是暂时的，有一天我会老了，然后回头看我现在所遇到的问题，然后会发现其实我的问题是暂时的，不是不能克服的。那当我们在跟太太跟孩子分享我们感恩的事情，慢慢的他们也会受到影响，他们也会看到虽然我们碰到的挑战是让大家很不舒服，还是不知道未来如何，不过当下我们可以有平安，我们可以有喜乐，我们一起可以克服
这个挑战，我们一起努力，彼此鼓励，彼此相爱，要对彼此有耐心。所以我相信一些观众，也许你们现在的家庭状况有不平安的地方，也许面对一些挑战，无论是经济的状况，还是身体的状况，还是你看很多的媒体，就对世界的现在所发生的事情很没有平安。不过要让你知道，这些问题是暂时的。今天我们有机会可以在小事上面忠心，我们也有机会看我们手中所有的，我们的时间、我们的精神、我们的金钱，然后学习好好的用它来祝福我们周围的人。我们要感恩，我们要保持感恩的心。可以鼓励太太和孩子，然后在面对挑战的时候，保持一个笑容和勇气，就算你不知道未来如何。这个是我这4个月来所学到的一个功课，就是我不知道未来会怎么样，我不知道未来会住在哪里，我们的邻居会是谁，我的工作会是什么，然后收入会不会一直保持现在的这个状态，还是会不会我需要换工作等等。我们的盼望，我们的喜乐，我们的家庭的话，是建立在上帝上面，是在他的话语上面。因为我们知道，像约翰福音3章16节说，神爱世人，甚至将他的独生子赐给他们，叫一切信他的人不至灭亡，反得永生。我们有盼望，有一天我们会见到我们的神，创造我们的神，然后会与他同在，会有永生。这个会给你永恒的喜乐跟平安。不是说现在我们所遇到的挑战不会影响我们的心情，当然会，我们常常会很挫折，还是难过，还是害怕。不过圣经说，神与我们同在。那如果我们有认识神，跟随他，那我们就不用怕现在所面对的问题，这些都会离开，会消失。所以现在我们要每一天跟随他，爱他，听他的话语，然后找机会爱我们周围的人，也可以教导我们的孩子。愿上帝祝福我们这些父母，趁着孩子还在家里的时候，我们要把握每个机会牧养下一代，我们要分享最好的消息，我们要让他们有很好的价值观，要跟他们讲什么是重要的，什么是不重要的。然后一旦你家里有很大的改变，要搬家还是换学校，还是要换工作的时候，要怎么面对？鼓励我们的配偶说，今天最重要的事情是什么？我们就在 focus 在这个上面。常常我们很多的声音，很多的人会告诉我们说，你要做这个你才会成功，你要追求这个你才会开心，你的孩子要怎么样他们才会成功等等。其实很多我们周围的人所给的建议是他们自己充满很多的害怕，他们觉得你这样子做才是有安全有保障。不过我们唯一的保障是耶稣，他为我们被钉在十字架上，他赦免我们的罪。那现在我们的生命就是为了荣耀他，也为了祝福我们周围的人，这个是比较有价值的。那我希望未来我们的影片里面可以继续的鼓励每一个人，也可以分享我们搬家的情况。透过未来的影片，我们也可以让你们知道，我们是不完美的家庭，我们也是有很多的需要，我们需要依赖上帝。然后希望透过影片，也可以看得到这个不完美的家庭还是可以保持喜乐，这个很奇怪的家庭还是可以家庭有平安，可以彼此相爱。希望透过这些简单的影片，至少你们可以被鼓励，然后看到孩子很开心，然后大家和平相处。不过要记得，这些影片都是剪接过的，所以我们不会给你看很多的我们的软弱，我们会剪掉，保护孩子，保持他们的隐私。你所看过的影片是剪接过的，记得。真的很爱你们，谢谢你们一向的支持，也谢谢所有的观众，谢谢你们订阅，也感谢你们的祷告。我们真的在拍新的影片，然后希望在影片
中，你会得到一些鼓励，会有平安喜乐的感觉，也会看到童年的快乐，然后感觉到上帝对你的爱。谢谢所有跑到我们的网站购买我们的产品的朋友。我们现在在拍一些新的影片，也有孩子在里面，不只有我这个阿多嘎，所以希望未来的影片你们也很喜欢。愿上帝大大的祝福你，还有你的家人，我们真的很爱你们。我们下次再见，拜拜。